一烤滋滋冒油啊！来个大老粗。老板，这猪大肠怎么卖的25一斤。都称着。行。120，120吧。好好，物业啊。行行行。微信收款120元。大葱来一捆。大家好，我是华子，买了5斤猪大肠，1捆大葱。今天咱们做一个肥肠爆大葱，看看味道咋样。放点面粉、白醋，把猪大肠给抓一抓。肥肠里外都要抓洗啊，去除多余的油脂。把大肠多清洗几遍啊，清洗到自己能够看着顺眼就可以了。焯一下水，凉水下锅，姜片、料酒。我来了。你来了啊？准备点葱片、姜段，一些香料，用水泡一下。焯好水，捞出洗净备用。锅里面放点油，熬个糖色，熬至枣红色，加开水。这颜色还可以啊。大肠下锅，再来点姜醋自来水，泡好的香料，葱姜、料酒、生老抽子、盐和胡椒粉调味。盖上锅盖，卤制38分钟半。哎呦，你要才买个平板啊？啊，专门买给看看上网课用的。平板大些是个眼睛好些，不过挺贵的吧？不贵，我才花了1078。这么便宜，哪买的？我这台原价3899的 iPad Air 4，在转转上只花了2358就买到了。再把之前的旧手机拿去转转，回收了1280，算下来只花了1078就换了呢。好新啊！你不说，我根本看不出来是二手的。是呀，而且它有认证过的验机报告，还保修1年，上面还有二手手机、耳机之类的，也特别靠谱，强烈推荐转转。那还真不错嘞。锅里烧几块木炭，肥肠卤好捞出来，把大肠切成长度差不多的小段。准备好的大葱穿在肥肠里面，注意不要把馅儿顶出来啊，那样吃起来就没意思了。肥肠包大葱上炉开烤。这肥肠烤来能好看呢，光冷呢。一会儿又好看又好吃，马上就好了。一烤滋滋冒油啊！撒点孜然粉、烧烤料、辣椒面，出锅。好了，简单一个肥肠包大葱，不能哈去尝尝看味道怎样？看人家吃的馋难受。尝尝。闻着可香，还有味儿。来一个。还不直接下手啊？怎样？太香了，好吃。哎，来个试试，来个大老粗，好吃。大葱要不动。大葱带丝。这油可真香，大肠。很好吃啊。哎呀，妈妈，再来一个。烤大肠不孬，很好吃。皮都烤的脆了。这个蘸两个鸡巴味也很好了。对，可以。出来赶快点。这个卷点饼还真香嘞。我卷个试试。哎，你要卷一个。很好吃。那我也卷一个不？卷一个试试。还真怪好吃的。很对味儿。对味。这肥肠包大葱小味道真不孬啊，下回多买点。好的。啊。